前头已经看过了，这是我们的排练厅。说实话，我们这排练厅比一般的小剧场都要大。您坐。这个事情是这样子的呢，现在呢，我这个地方已经租出去了，晚上还有演出。您就是出再高的价钱，那我也不能随便毁约，是不是？您能做得了这剧院的主吗？那当然了，我是这的老板呀。冒昧的问你一句，您多大的剧团呀？剧团不大，20多人吧。哈哈，哎呀，这样的话，我有话可就直说了。我这个地方，可不是随便哪个小剧团能租得起的。那现在租给的美心剧团，好歹也是50、60人的大团，场场演出都是爆满的呀。那这样，我买。不好意思啊，各位，今天的排练暂时取消。怎么回事啊？明天就要演出了，怎么这么多人退票啊？你们啊？干妈，怎么回事啊？啊？看这儿。哎呀，不得了了！对面美心剧团欺负人，欺负到家门口来了。他们居然把他们来帮贴到我们的布告栏上，还是同一天演出。这不是挑衅是什么呀？是什么呀？哎呀，大妈，莫慌，他们不是要演这个《仲夏夜之梦》吗？不好，这个剧本没有我选的《罗密欧与朱丽叶》好。你这个书呆子啊！谁现在还关心剧本好不好啊？人家剧院比我们大，场地比我们新，比我们豪华，人家观众当然愿意到他们那儿去了。俗气，书呆子！哎呀，这王八蛋，王八蛋！你看吧，我不糊弄，一会儿你就喊不出声了。哎，这，进去吧你！谢小姐终于把你赶走，这下再也没人跟我抢角色了。哎呀，谢小姐这一打算盘啊，就说明咱们又没钱了。这外边还嚷嚷着退票，内忧外患的，也不知道还能不能撑得下去呀。哎，沈小姐这叫阁楼上打算盘，算得高。您也是来退票的？退票的人很多吗？赵波，顾先生，你是来找我们的冼小姐了吧？啊，冼小姐很忙吗？这是干什么？冼小姐救过顾某的命，顾某说过，这份恩情一定会报。虽说知恩图报是天经地义，但是这礼也太重了些吧？哎，冼小姐言重了。对于美心剧院想要抢长生剧团明晚演出的风头来讲，这一点都不重。当然了，搬不搬，还要随冼小姐的意。但是这剧院，顾某已经买了。明白了，你想要丁一。我说过，我不会让他跟你走的。我不会把我的人
交到一个危险的人手上。我与显小姐素未相识，显小姐却将剧团里唯一一包黄案用在了顾某身上。那么，这10盒黄案就是我对显小姐的谢礼。好大的手笔啊！黄案现在在黑市上，可是千金难求。顾先生，可真是神通广大。显小姐对黑市的行情看来是了如指掌了。滴水之恩当涌泉相报，我相信这10盒黄案，显小姐还有显小姐的朋友们一定用得上。东西真是好东西，也够金贵。可我一剧团老板，哪儿用得着这些药呢？更没有你说的什么朋友，用得着这东西。我只是没想到，咱们真是小瞧这臭小子了，这么有分量。显小姐又误会顾某了。黄案还有地契，仅仅是顾某个人对于显小姐的谢礼而已。当然了，丁一我也要，只要显小姐能够把丁一交给我，那么条件，显小姐还有显小姐的朋友们可以随意提。只可惜，我不是地主，他也不是我们家的长工，我做不了他的主。说到底，这是你跟丁一之间自己的事儿，你直接跟他说吧。好，那么从今天起，只要丁一出了显小姐朝生剧团的大门，接下来就是我和他之间的事情了。也请显小姐不要食言。你请便。等等，还有什么事情吗？顾先生，哎，这送都送了，哪有往回拿的道理？留着吧。谢小姐，谢小姐，不好了，谢小姐，我车刚开出城，就冲出来4个穿西装的蒙面人劫道，丁一让人给带走了。顾养山，看到这些灯光亲切吗？又回到你熟悉的地方了，啊！别过来，别过来，你别过来！
显小姐，您来了，做个头。这边请。小姐，赶时间吗？老萧同志，丁一被顾养山给劫走了。如果他落在日本人手里，撤吧你！你别过来，转过去，转过去，解绳子。对面就是朝圣剧团。那啥也看不见啊。这个顾养山是重庆卫戍区的副司令顾正则的儿子，刚刚从国外回来，为军统的上海站服务。他绑架丁一，应该是为了让丁一继续扮演李约瑟，为破译目前日本人主导苏北战场那道神秘的密码找到突破口。可是对丁一来说，这样的行动太危险了。想必你也知道我的用意了。我再给你最后一次讨价还价的机会，说吧，想要多少钱？1根，2根。5根小黄鱼，怎么样？根儿。丁一只是一个演员，他对情报工作根本没有一点经验。我们不能让一个无辜的人卷到这么危险的事情里边来。顾养山太异想天开了。我有个办法，我去找威廉董事。怎么样？这样，我再给你加1枚，10根。之前让你负责对英情报工作，你做得很出色。威廉董事就要卸任了，可以说，你的工作已经圆满完成。我答应过你，这里的工作一结束，我就会送你去延安。这套密码既然这么重要，那我留下，策应丁一。这样，目前的突发情况，我要先向组织汇报，有点耐心，等我消息。我实在不放心军统做事，苏北军民和丁一都应该活下去。不，我10根也不干，钱给的越多，死的越快。我怕我有命挣没命花，我不干。怎么选这么个地方？看来他还是不太信任这个小替身啊。盘算着万一他识破被俘，也没有机会供出咱们的据点啊。谁说你一定会死？再说10根小黄鱼，是很多人都不敢想的天价。光是细节上严谨有什么用啊？就算蒋委员长来了，我也不干。哼，真是个异想天开的大公子。杨开，看样子他还没被你说服呢。老师，您怎么来了？就他呀，难堪大任吧？老师，上级吧。领导，你可算来了，领导，你可得给我做主。你说他一个锄奸队的，您就让他好好锄奸不就完了吗？干啥要揪着我们小老百姓不放呢？这是干啥呢？不信你们问他，我才救了他的命啊！都说滴水之恩，当涌泉相报，涌泉啊，老师，他可倒好，他现在直接给我绑了，刚才还要拿10根小黄鱼去逼着我送死，这不就是恩将仇报吗？
我哪有那个本事啊？我从小到大就是胆儿小，就这么大点的小狗，它瞪我一眼，我都能吓得尿裤子，更别说日本人了。你说到时候我要是在日本人面前那露了馅儿，那可咋办呀？都不用什么辣椒水，也不用老虎凳，只需要2个嘴巴子，我就能把你们所有人全都给撂了。所以说，我真的就是个废物，我啥也干不了。麻烦你们能不能把我当个屁给放了呀？我们家就我一根独苗，我娘还在老家等着我回去给她养老呢。说完了。20根啊！老师，他是个演员，6个小时，您给我6个小时，我来说服他。还要6个小时？苏北战场分秒必争，你还想要多少条人命来给你填？给你16个小时，你都破不出来。既然破不出来的话，为什么不让我试试？如果从大街上找来一个小混混就能完成任务的话，那党国花大价钱来培养我们这一群情报专员，就纯属浪费。那现在呢？破出来了吗？有办法吗？好，如果他能完成任务，我罗汉任你驱使，鞍前马后，绝无怨言。行，这是你说的，我记住了。曹站长，深呼吸，深呼吸。李约瑟的密码，即使是咱们恢复了大攻略的电台搜集情报，短时间内你有几成把握把它破译了？不足1成。如果破译不出来呢？苏北战场节节失利，你觉得上面会不会问责下来啊？这就对了。我告诉你啊，你有所不知，他们顾家呀，在沪江一带是望族，当年委员长都受过他们家的恩惠。你就让他去折腾去，到时候要是任务失败了，有他顶在咱们前面，委员长也不会把咱们上海站怎么着。你就是这样当站长？真是年轻啊！到我这岁数你就知道了，在官场上做人比做事儿重要。是。顾先生，不好意思，今天这台演出到此结束了。哎，别整那没有用的。我告诉你，劝我也没用。你也甭给我来那个恩威并施的那一套，在我这儿不好使。知道吧？你别说6个小时了，6天、6个月、6年，也没戏。小爷我一直就是这副臭德行，哎，所以我觉得你别在我这儿浪费时间了，踏踏实实的
给我送回去，观众们还等着我上台呢。你真以为你还能回到舞台上，像以前一样逍遥自在？听说你是东北人，9·18事变之后来的上海。对呀，咋了？我娘9死1生，才带我一块逃出来的。所以说，我要是在你这儿丢了性命，我得多对不起他老人家。9·18事变之后，你能从东北逃到上海，但是现在东北、华北已经沦陷，华中一带陷入苦战，上海已陷入泥潭，租界已经成为孤岛了。可能用不了几天，日本人就打进这租界来。到时候你往哪儿逃啊？哎，你打住！你别跟我聊这些。你真以为我们小老百姓大字不识几个就啥都不懂啊？9·18我们为啥跑？还不是因为东北军那些官员放弃抵抗了，拿我们老百姓去堵枪眼。我告诉你，要不是因为命大，我们根本活不到现在。哎，现在不也一样吗？日本人来了，枪一响，蒋委员长呢？人去哪儿了？跑了，没影儿了，躲到重庆去了。咋的？还想让我们小老百姓去给他打枪眼啊？我告诉你，我算是看明白了，这官越大，跑得越快。你说的没错，但如果每个人都这么想的话，那就离国破家亡不远了。哼，你别给我扣帽子，我们就是老百姓，那打仗跟我们有啥关系？当年八国联军入侵北京，18000人的联军，不费吹灰之力，攻下了有10数万守军的北京城。除了当局者不作为软弱无能之外，还因为有人给他们引了路，打开了城门。日本人现在入侵南京，杀我同胞30万人，已经打到家门口了，而你却还想当那个领头开城门的人。我咋领头了？我啥时候开门了？你别血口喷人啊！你替李约瑟教会了日本人，就是替他们打开了城门。你将刀刃对向了自己的同胞，你还说没有？我没有，我就是个老百姓，我是个演员而已，我就是他妈跑龙套的。我挣点钱怎么了？我想吃饱饭，我得活着，我有错吗？现在我娘还在老家等着我回白马湖给她养老呢。但是苏北战场上的中国百姓，因为你替李约瑟教的密码而流血身亡，这样你也无动于衷吗？你清高，你厉害，你多厉害啊！像你们这种出身的人，衣食无忧，当然可以忧国忧民了。我们呢？我们可以吗？你如果像我们一样，天天地里刨食，泥巴里打滚，活都活不下去，你就不会这么想了。丁一，你说的没错，我就是你口中衣食无忧、锦衣玉食的人。我的父亲就是重庆卫戍区的副司令，他是可以跟委员长坐在一起喝茶看戏的人。我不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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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啥都没听见，我不想被灭口。我想和你说的是，我们
们的确没办法选择自己的出身，但是我们可以决定我们要做什么样的事情。我们顾家呢，有一句家训，我从小父亲就教给我，想知道是什么吗？精忠报国。是身先士卒。所以丁义，无论以后碰到什么样的麻烦与危险，我顾阳山一定会站在你的前面。先看看吧，回头再做决定。谁没家训啊？老子也要家训。36计，走为上。失礼いたします。あ、どうだった？調査の結果が出ました。US の助手チャーリー・グー、イギリスパスポートを保持しており、2日前に入国したばかりです。こちらがその入国記録です。おい、これ本物か？偽物じゃないだろ。US に国境警備と税関を支配するだけの力があれば別ですが、それはありえません。憲兵隊の方じゃまだ彼の行方をつかめないのか？はい。彼の車が後部局ウェイリエンゴンゴアンに止まっているのを見つけましたが、イギリス人のところは操作がしにくく、現在人を派遣し24時間体制で見張らせています。しかしまだUS の出入りは確認が取れていません。この2ヶ月間彼の様子を見てきて、仕事以外で彼は自分の部屋から一歩も出てない。それがなんでまた突然ウェーレンゴンゴアに行ったりしたんだ？不让老子走，行，兵来将挡，水来土掩，看谁熬得过谁。好了，先把你的酒给干。武田課長、DSR はこのところ普通ではありませんでした。特にこの2、3日の間は姿をくらまし、憲兵隊も彼の行方を把握できません。この間に何か見落としや、あるいは予期せぬことがなかったとは誰にも確証できません。让我们在悠扬的旋律中继续着令人沉醉的夜晚。
近日日军在苏北、皖北的攻势猛烈。三路大军即将包围白马湖，白马湖乡民正在动员武装反抗。白马湖，现在我娘还在老家等着我回白马湖给她养老呢。白马湖，白马湖，保持，保持。重庆大轰炸。南上大会战。我们就是老百姓，那打仗跟我们有啥关系？你替李约瑟教会了日本人，就是替他们打开了城门。白马湖高起，白马湖高起，不能让日本人过去！关山，关山，我求你了，你开门，我要回白马湖！求你了，关山，开门！怎么了？关山，你告诉我，白马湖现在啥情况？现在怎么样？以现在的形势，白马湖撑不过72小时。咋办？啊，对了，你爹不是啥司令吗？你赶快让他派兵去保护白马湖，去保护我娘啊！啊！算了，我就知道你靠不住。我自己回去救我娘，你别拦我！我也想救白马湖，我也想救你娘，但我有什么办法？日军现在就在白马湖，我们根本不了解他们的作战计划，就算援军去了，也是白白送死。你一个人回去能怎么样呢？你一个人回去连进都进不去。那咋办？那我不能不还我娘啊！所以现在最重要的就是换掉敌人的战训密码，这样才有可能了解到敌人的作战计划，才能够扭转局面，你才能够救你娘。但是很遗憾，我们就只有3天时间，就3天。所以这就是你找我的原因。少爷，一天没吃东西了，这是你最爱吃的阳春面。您亲手做的。爷爷，如果你执意要走，我也不拦你。但是走之前，把这碗面吃了，路上别饿着肚子。尝尝吧，顾叔做的阳春面和别人做的不一样。来。我李约瑟从来不吃这种东西。
吕约瑟善意，武田也是围棋高手。我代替吕约瑟第一次去见武田之前，吕约瑟曾经教了我快1个月的围棋，加上我之前常和人赌棋的底子，才堪堪和武田下个平手。白80，天元。白23冲13段。白1吃13再扑。哎呀，你这是要倒脱靴啊？其实吧，要真的是武田的话，在我刚刚开始布局的时候，他就能看出来。杨山，你找了一个好帮手啊！行了，你们继续，我还有个会，先走了。你们聊着。老师慢走。哎，摩斯马，又称摩尔斯电码。打扰一下啊，就这些吕约瑟之前都教给过我，要不咱直接上点难度呗？啊，好，那咱们直奔主题，讲讲传递的方式。组织上认为，破译里约瑟密码对抗战大局有利，所以同意你从旁策应，协助丁尼行动，保护他的安全。但是，切记不能暴露。明白。假如说我要将这条指令传给百里之外的部队，我们加密的方式依旧是用传统的密码本，那么加密员就要对照着密码本，将这一条指令中的每一个汉字加密成4个为一组的阿拉伯数字，然后发报员会用摩斯码通过无线电将这条加密后的指令传递给百里之外的收报员，收报员会在纸上记录，然后收报员会将记录的这8组加密后的数字交给译电员，译电员再对照密码本，将这串加密后的数字进行解密，翻译成汉字，最终把指令交到他们的指挥官手上。那照你这么说，直接把那密码本给偷过来不就？我也想把敌方的密码本给偷过来呀，可是你不知道，这个密码本是比生命还重要的情报，所以不是说我们想得到就能得到的。但是加密方式是相同的，所以在没有密码本的情况下，我们通过比对密文还有现有的情报，找出规律，进而破译。所以，只要搜集到供比照的样本足够多，就有希望进行破译。是啊，所以说呀，这个世界上没有绝对安全的密码本，除非对应消息的那组数字，它不固定。哎，看来你比我想象中的聪明得多呀。近藤君、君は我々梅木館の中で最も優秀な暗号解読の専門家だ。その専門家の立場からしても彼が怪しいと思うか？この2ヶ月の間、私は彼の授業を聴講してきました。しかし彼は授業の中で暗号観察の係数について一度も言及をしていません。帝国前に授業を終えてホテルに戻ってしまうのです。可是为什么密钥生成函数的系数就是固定的这几个数？你的问题未免也太多了。っていうことは、これまで彼が我々の前に見せてきたことは全て我々をごまかすためだというのか？はい。これら全ては隠れ蓑に違いありません。目が不自由であることも含め、彼は人には言えぬ秘密を必ず隠し持っています。
火一直独舞，破碎的蜡拖着温度，红透过眼眶，摇曳那微弱的一盏无助。花捧起朝露，皲裂的身躯化成迷途。等天边日出，第一缕光辉替我起舞。家隔着迷雾，没有方向，也没有退路。在咽下痛苦，假的戏真的人说不清楚。风去往何处，摇晃着谁的床，低声的诉。心沙沙作响，或是你，或是我在感伤。他在守望茫茫原野上，泪水拂过已皲裂的伤。他在守望阴影里流浪，夜色落幕，回首已是天涯。隔着迷雾，没有方向，也没有退路。在咽下痛苦，假的戏真的人说不清楚。风去往何处，摇晃着谁的床，低声的诉。心沙沙作响，或是你，或是我在感伤。他在守